来搞了，来搞了！这个雪这么厚的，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刘宇，带车穿越电力铁路。昨天晚上这里天气好冷好冷啊，被冻醒了啊，好几回了。过来晒一晒太阳，哎呀，真的是舒服啊！早上的时候路过好几辆越野车，我估计他们也是打算穿越电力铁路的。我估计他们还得回来，因为过不去啊。看一下这边的环境，相当的优美啊。好了，收拾帐篷，然后就往山顶啊进发。朋友们，祝我好运！中午一包泡面，然后吃个哈密瓜，能量补给就靠这个了。把这个哈密瓜给吃了，骑自行车也能轻松些。这瓜感觉还不错，吃饱赶紧走，时候不早。师傅，这个瓜啊，我去山上面。山上面？啊，对。我们房子那边过去你有哪一些菜喝？你是不是？啊。我们的房子。啊，我去山上面了。上面呢？啊，刮一刀。下面回来了吗？现在？没有去山上面。你们过去，你们把那几个路。你住在下面是吧？啊，就这个路，这个路我们的那个第一个房子。哦，我去山上面。你姐这个用来烧柴火的吗？哎，对。啊。出发了，又有好几辆当地的越野车来这里了。今天的天气还是暴晒的天气啊。第一座山终于爬到山顶了，这边风景也挺不错的。接下来沿着这条路一直下到下面那个峡谷。我昨天问了当地人了，可以下到下面那个河旁边，然后一路上坡爬那座山。到了那个山以后啊，就有积雪了。出发。这段下坡好像是挺长的。我很担心这个刹车扛不住，还有就是我的轮胎、内胎啊、备胎我已经用完了，所以希望轮胎不要出问题。慢一点，慢一点，摔一跤那就可遭罪了。我那个脚伤都还没好，所以安全第一啊。这里的牛群好悠闲，地上面一躺晒着太阳，也不怎么怕冷。小牛犊，嘿嘿，好可爱呀，好想摸一摸，可惜看到我就想跑啊。一路往下，什么叫声？好像是猫头鹰的叫声啊！下面还有一户放牛羊的当地牧民。无人机跟随着我一路下坡，下面
有一个当地牧民嘛，走下去瞧一瞧。哎呀，坐一会儿，坐一会儿。现在农贸全没这个样子，快点快。刚刚问了新疆当地的朋友，这山上面比较危险露营，有熊啊、狼啊，所以山顶不能露营，山下可以。山路下坡实在太陡了，路上石子打滑，而且刹车也不怎么灵了。这边环境倒是很优美啊，下面有辆车上来了，应该是自驾越野车。没有打火机，有这个。哎呀，着起来，着起来！这，当心，当心！哎呀，这没有火机，只有这个，这个也行，这个不会坏。我也刚前面摔了个跤，摔了个跤啊？摔了个跤，本来是公里边前面都哦，你好好的，这摔了跤嘛？我摔了个跤，前面好好的，本来是好好的。这开慢点，这危险了。两个斤。朋友们，这种天气，爬得我满头大汗的。看到这个水，想不想下去喝一口？贼干净的。哇，凉快！真凉快，这里吹着风。这个地方终于有电信的信号了。谁说电力铁路没有信号的？刚刚那辆就是越野车辆。山上就是电网了，山下就是狭窄的电力铁路，下面还有一户当地的牧民，简直是世外桃源啊！这里啊，刹车已经不太灵敏了，实在没办法，只能下来推了。如果刹不住的话，很危险的。再找一个地方调一下刹车。前挎包又坏了，刚刚买的，这种包已经坏了差不多10多个了，真的是特别容易坏。你看这个不是那么坚固啊，我只能放到这里面了，这里面能放。其实这里面有一些配件，其实还挺重的这个包。这里的环境真好啊，还有几户牧民，一座老桥，这地方不错。新疆人到了吗？哇，真帅啊，这骑着马。这么多的牛躺在树底下乘着凉，膘肥体壮的，这个牛吃的是真好啊！哎呀，这水喝的真舒坦。这里居然有商店，当地人开的。这个马千万别踢我呢！这里面一般看不出来，当地人告诉我的。
好像还有吃的，如果有吃的话就吃一点。哎，老板，这有吃的吗？有吃的。啊，有什么吃的？烤肉有吗？哦，零食是吧？对。啊，啤酒有吗？有。啊，来瓶啤酒，多少钱？我这个看到我来。好的，是吧？我看什么叫什么？上面要看到。今天是6月21号，想自驾来电力天路的朋友们千万不要来。落石这路况全部被碎石给压坏了，下面这块路还好，但是这里就过不来了。就算是越野车，这个轮胎也会掉下去的，而且很危险。这个推下去这种碎石路，哎呀！马路都被这种大石头给掩埋了。这边雨水充分，植被看起来特别的嫩绿。自行车太重了，路实在太陡了，加上这个路面很滑。昨天晚上这里山顶下过雨，哎呀！崎岖的山路，高大的电网，这赖路要了我半条老命了。这上面更加的陡，在这阴凉地方先休息一下。如果我猜的没错的话，这是第3座山了，往这里下去就是爬第4座山了，应该只有4座山。好了，现在下坡，这里一辆车，一个人都没有的，因为普通的车辆这边是过不来的，就算是越野车想来这里也是很困难的，因为那边的路被水冲掉了。野生的草莓这个好像是蛇莓吧，不知道能不能吃。这山上面漫山遍野的鲜花，长满了山坡。有卫星地图，看一下我目前在哪里啊？在这个位置，然后需要穿越这个山，这个山高，你看都是雪，山上面。然后我一路下坡到巴音布鲁克，马路全部被冲毁了，推都推不上去。都是水流，变成河道了。这马路，这河道被冲毁了，爬了我20分钟，还没爬上去。我去，太滑了！洗把脸吧，实在是太热了，一身的汗。这山泉水真的是舒坦。这个路太难走了，前面都有积雪了，这个雪还没化，很厚很厚啊，这边也有好多，都是雪。这种地方居然还有牧民养马的，难以置信啊！
然后那几个车说是他挖通了。挖通了，后来我到下面那个沟嘛，他说那个前面那个骗人的，他说到前面过不去，又返回了。我不知道到底哪个是真的。要是真过不去，就麻烦了。啊，过不去回去就行了。哇，这回去就半夜了就。啊，你上都上来了。就半夜了就。对，回去天黑了。这骑上来太厉害了。厉害了。骑了多久啊？从几点钟开始骑过来的？啊，骑了好久了。好久啊。嗯。太累了，这路。太累了。你开出你骑出来多少时间了？啊？你哪里？好几个月，好几个月了。好几个月了。我浙江的。浙江的，哎，浙江啊。怪不得说话听跟我们。浙江的。哎，我听他几句，哎，我就听他几下。你上海的？我们上海来的呀。我祖籍也是浙江的。哦，这一听上海的。哎，我听你这个。抖音多少？啊。刚刚吓我大跳，我还以为狗熊来了，原来是那边掉石头。这个地方有狼呢，还有熊呢，当地人告诉我的，所以啊，千万不能在这里露营啊。我想拍这朵花朵啊，所以要把这个碎石给它清掉，千万别滑下去了，不容易啊。悬崖峭壁上面的花朵是真美啊！上次摔去的膝盖，现在开始疼了，休息一下吧。我今天一定要爬上去啊！这里啊不能露营，把这个矿泉水瓶给装满了，再骑上去就到山顶了，打不到水了。这个水啊，冰镇一样的，难搞了，难搞了！这个雪这么厚的，我的妈呀！他们这越野车从这里开上去。我自行车都不好推上去，他们在上面了，已经是没力气了，更加弄不上来。出来了，出来了！哎呀！晚上的10点钟了，今天爬不到山顶了，主要是没有力气了。又是积雪路段，他们刚刚把这辆白色的车给拖过去了。人多就是力量大，其实这里应该是2批人团结协作。可以一起出去。市区越野车最好也不要过来，因为这里积雪严重啊。他们4、5辆越野车在这里搞了好几个小时才上来的，就是那个位置。这里原本全部都是积雪，都是车辆压出来的。还有10多分钟天就看不见了，我用无人机飞上去看一下。刚刚他们那个越野的已经走了。返航点已刷新，请留意返航位置。天黑了，天黑了，10点半了。晚上降温了。这里好冷啊，我都没有带冬天的衣物，睡袋也是夏天的。本来想和开越野车的人一起露营的，但是我追不上他们啊，他们在上面也过不去了。
起码和他们一起露营的话稍微安全一些吧。这里野生动物啥的有点危险，哎，实在没办法了，只能在这里露个营吧。哎，你好，那个自行车可以过得去吗？人可以过，人可以过，人可以过。对，人可以过去。自行车呢？自行车你拖着扛着呗。哦。哎，先别走，先别走。你们现在往回走啊？我现在要上去，还要上去。现在马上就快到山顶了，前方离我1公里，其实离我这里也好远，他们过不去。还有就是巴音布鲁克那边。越野车从那边过来的越野车啊，被陷住掉进沟里面了。他们叫了救援，刚刚那几个是救援来的，但是呢天黑了，再加上掉进沟里面也不好救援，他们就回去了。我呢今天也没有办法，待会儿自己煮一点米饭垫一下肚子就行了。只要我怕晚上太冷扛不住啊，我待会儿把这个衣服啊。全部给它穿起来，幸亏我夏天的衣服还是很多的。今天土豆煮米饭，鸡锅炖。哦呦，土豆炸起来好香啊！肚子已经是饿坏了。米饭给它炒一下，这大米炒起来好香啊！放入开水，快12点钟了，差不多煮个半个小时吧。这边的海拔有点高啊，再不吃饭，我都已经快饿死了。开饭了，土豆炖米饭，放了油的，土豆也炸过的，所以特别的香。放了点盐，哇，好香啊！以前我经常煮这种饭吃，以前没钱的时候，我记得在海南的时候，广东的时候。闻起来是非常香，尝一下味道。菜籽油的香味，尝个土豆。煮了好久啊，终于熟了。这个海拔3000多，真害怕这个米饭。熟不了，好久没有吃了，这种算是煲仔饭吧。太美味了，可能是我今天肚子实在是饿过头了吧。这么一半。明天当中午饭，今天就吃了一包泡面出来，几次上踩不动，肚子空空的，哇，这太棒了！还剩下小半份米饭，留着明天吃，实在是太好吃了。这个，现在是凌晨的2点钟了，电力贴路比我想象当中要难爬多得多啊！今天骑了一天的路，推了一天的路，骑到我崩溃啊！还没有到山顶，只能在马路边搭个帐篷了。哇，这个路我真的没办法形容。
前面有2拨人上山了，刚刚又有1拨人下山了，因为前面大雪封山，我刚刚用无人机飞过去啊，全部都是雪。山上面还有2辆车在山上面，他们我估计也过不去。明天呢，我打算背上我的自行车扛过去试一下，如果这也不行，那我也是尽力了。在这里露营啊，也不怕下雨刮风的，就怕什么呢？野狼野熊。当地人跟我说过，山上还是比较危险的。但是呢，我今天一直推车到10点多，到天黑了，真的是推不动了。本来我还想推车到他们那个堵车那个地方，离我这里差不多有2公里左右啊，但是我真的推不上去。如果能推得上去，和他们一起露营，这样子也安全一些。但是体力有限啊。今天吃饱饭了，明天早点起床，试一下吧。啊，如果能上就上，上不了那也只能原路返回了。好了，祝我好运吧，我们明天继续加油干，休息。